最近孩子感冒咳嗽老不好的，您可以试试这2款汤。这是一位老中医教给我的方法。第一款在炖盅里面放甘蔗、雪梨、冰糖和几粒枸杞。第二款还是甘蔗、金桔、几颗红枣，加适量的清水没过食材，扣上盖子蒸半个小时。用这个陶瓷瓦罐蒸出来的效果非常好，可以保留食材的营养，不容易流失。用它蒸的排骨汤、鸽子汤都非常不错。这样蒸出来的甘蔗水味道鲜甜，大人小孩都非常爱喝。喜欢你也试试吧。